各位观众，你们好，欢迎收看《军事科技》，我是主持人蓝浩。随着1997年美军的第一架 F-22战斗机首飞成功，世界各国都将目光投向了世界最新第5代战斗机的研制。那么多年来，各国新的5代战机的消息也是不断花样翻新，层出不穷。就在近日，2022年的11月22日，土耳其就正式公布了国产第5代战斗机 TFX 项目原型机的建造工作正式启动。那么这则标志着世界上又一款5代机进入到最后生产试验阶段的消息一经公布，迅速引发了航空界的高度关注。TFX 战斗机项目是土耳其国防工业执行委员会在2010年启动的项目，其目的是设计研发制造出新一代空优战斗机，用以取代现已空军服役的 F-16战机，成为第5代本土化空优战斗机。随着概念开发和初步设计阶段的完成， TFX 项目的工程开发和初步设计阶段已正式启动。经过漫长的谈判，土耳其航空航天工业公司与国防工业部于2016年8月5日签署了为期48个月的工程开发与初步设计阶段合同，预计耗资200亿美元，其中86亿美元用于研发，其余资金用于批量生产。2015年大概1月8号的时候，当时土耳其的总理是达武特奥卢，突然宣布呢，这个 TFX 项目呢会是一个土耳其的本土化的项目。那么搁置此前我们说这个对外宣称的跟韩国呀、瑞典呐、巴西呀，或者是印尼进行的这种合作。那么2015年的3月份，当时土耳其方面呢，向这个土耳其国内的各个公司，那么宣布那个进行相关的研发。那么现在土耳其方面大概在今年4、5月份的时候宣称呢 ，TFX 的这个揭幕大概会是在2023年的3月份，2025年呢正式进行首飞，2029年呢进入这个服役。当然，这个我们说是不是能实现？现在来看呢，很难说。TFX 战机是土耳其自主研发的一款具有隐身功能和新一代航空电子设备的单座双引擎战机，其模型已经在航展中出现过很多次了。之所以这次的消息会让业内热议的一个主要原因是 ，TFX 最早提出来的时候其实是一架中型机，从技术角度来说，从中型机入手更符合技术发展规律。土耳其此前虽然参加了美国战斗机的一些组装工作，但毕竟不像韩国那样搞过精英教练级练手。但是从前段时间公布的画面来看， TFX 5代机的外形尺寸甚至比美军 F-22战斗机还略大，与歼20和苏57战机属于同级别的重型双发多用途战斗机。这样从中型机到重型机的转变，其实对土耳其来说还是很难的。土耳其在研制 TFX 5代机之前，甚至没有研制过一架第3代战斗机，不仅缺乏现代战机研制基础和科研环境，同时也不具备研制和生产现代化战机所需要的全部工业制造能力。正因为如此，该项目从启动到如今的总装，其发展注定了无法一帆风顺。受限于本国的航空工业水平，土耳其美其名曰引进国际合作伙伴，随之也展开了一系列买的对外采购以及寻找外援的操作。首先在2013年与瑞典萨博公司签署协议，对 TFX 在技术和设计上进行支持，其后又与英国 BAE 公司合作，由对方协助设计 TFX， 并且决定采用罗罗公司的 EJ2000 发动机。到了2018年，发动机部分变更为通用电气生产的 F110发动机。即使是这样的坎坷还不够，土耳其随之向外公布，将 TFX 从一架中型机升级为重型机，这又是为什么呢？对于土耳其来讲呢，这个双发重型机这个选择我觉得其实是一个难度最大的。那么现在来讲，我们要认识到，可能全世界的真正意义上的5代的双发重型机，其实一共就3款。那么像美国这样的国家，也就实际上只搞出 F-22这一款。那么土耳其方面选择这个重型的双发机呢，我觉得从性能的角度，或者从空战夺取制空权的角度来讲，是一个很正常的选择。因为土耳其方面在这个研制 TFX 或者是提出相关项目的
背景实际上一个是要替换国内的 F-16，那么另外呢就是设想它能够跟 F-35进行轻重搭配。那么 F-35本身实际上是一款中型，所以对于土耳其来讲呢，它想要去保证对周边的5代机形成有效的压制，或者至少处于同一水平，同时呢又能够跟 F-35去形成轻重搭配的话，那么它几乎唯一的选择就是双发的重型。